古老的欧亚大陆，它有一样这个植物对世界的影响是非常非常非常大的，什么呢大豆，？No，胡椒，什么呀？胡椒，胡椒，胡对椒，吧？胡椒这个东西对世界的影响非常非常非常大。西方人想得到的中国的商品，绸子、瓶子、茶叶和胡椒。香料。实际上我们说的这个香料啊，主要是指的这些个什么呀？调调料料啊，调料啊，调料，尤其是西方人最迫切的要得到它，是吧？因为西方不产，他们吃什么？就得吃肉，吃肉吃肉啊，吃肉。在没有冷冻技术的情况之下，肉怎么样？要腌制，对，要腌着吃，而且它不容易保存，保存。要掩盖肉类腐烂散发出来的味道，只能靠什么？香香料，香料，是吧？哦。欧洲人大家都知道，那就欧洲，尤其是贵族，是吧？包括这个基督教的圣人，他们去世的时候要涂香料，要往身上涂香料，不是涂香奈儿、迪奥，是吧？这不是涂这些东西，难道兰蔻撒不是这孜然吗？烤一烤，类似啊，类似啊，类似。他说是他撒孜然，哇，这孜啊，然但是辣他不烤啊，不烤，不烤烤是吧？他涂香料的这个目的是什么呢？是为了什么呢？就去味儿，不是去，对，也有去味儿，防腐，哎，是为了防腐，是吧？这玩意儿当时在欧洲是硬通货呀，啊，到什么程度？1970年代，伊丽莎白二世访问美国的一个教堂，圣三一大教堂，啊，然后呢，这个圣三一大教堂说我们这个教堂的建立是当年威廉三世国王陛下允许我们建立的，威廉国王陛下允许我们建立的。每年的地租是一粒花椒，啊，每年的地租，但是它那一粒不是这么小啊，它是这么大的，大概啊，它这砸开了之后里边这样啊，每年的地租是一粒花椒啊。然后自从独立战争之后，我们就没再交过啊，因为我们这儿美国了嘛，谁还给你英国人交租的？但是女王陛下来访，为了表示对您的尊重，我们决定把这么多年欠的地租交了，给了英国女王279粒胡椒。是吧？279啊，女王非常欣慰的就收下了。回去之后，王八蛋，但是在这是吧？哎，这是吧？那你当面得笑啊，是吧？就收下了，是吧？收下了。那么这个得到香料，这个香料的价值是很高的呀，因为它要从东方啊，不一定是中国啊，它主要是从那个东南亚啊，东南亚地区从把这个香料要运到欧洲欧去洲，啊。那中间它要经过无数的这二道贩子，哎，对吧？哎，你比如说这中间阿拉伯人要拨一道啊。东罗马帝国要拨一道啊，威尼斯人要拨一道啊，啪，运到欧洲就几百倍的价格了啊，几百倍的价格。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这个欧洲人就对于垄断香料贸易的这些个民族是非常仇恨的啊，因为他知道这东西从原产地我直接要弄来没这么贵。那西欧人说啊，本来有威尼斯这个二道贩子就可以了，现在要多一土耳其三道贩子，我咋整？只好去开辟什么？开辟新航路啊，是吧？所以才有了达伽马、迪亚士、麦哲伦、哥伦布的远航，寻找什么？黄金和香料，香料，哦，对吧？所以达伽马在印度登陆的时候喊的口号是为了上帝和香料。他第一次登陆运回去满满的几船香料，获利60倍。所以为什么一哥伦布之后无数记起之哥伦布？是吧？中国一郑和之后再无郑和，人家挣钱，咱们怎么样？嘚瑟，赔钱，嘚瑟，花那么多银子弄一堆长脖鹿回来有毛用啊？是吧？所以就是它这个香料，等于啊，就这胡椒，我们看这个小小的胡椒啊，它可以黑色的黄金呐，这东西黑金呐，对吧？黑金，《金瓶梅》里边那个李瓶儿藏这个私房钱。哦，对吧？记得吧？是这吧？记得吧？是吧？哎，李瓶儿藏私房钱，是吧？那里边他藏的什么东西？他床底下藏的什么东西？檀香、白蜡、水银、胡椒，胡椒，对对吧？就说明在那个时候的中国，这个东西也是怎么样，值钱的，值钱也不是破烂满街扔，拿它铺路跟煤渣子一样，不是，是吧？最后这些东西卖了380两银子嘛。虽然这胡椒不是这里边最值钱的，但它肯定在这个，它也是一个非常值钱的东西。啊，所以说这个小植物胡椒也是改变
历史的啊，改变历史的、嗯、啊。教授，你骂总统，你是换你一个师长骂总统，你是什么骂总统？是年轻有什么了不起？老过吗？老过吗？老过吗？你是我也二三十岁过，你四十四过吗？你四十四过吗？你是英俊青春大男全死，你是英俊青春大男全死，你是男全死，干什么？你青春大干什么？干什么？你是。